你好，谢谢你经常收看我拍的视频。今天我要介绍一个非常健康的饮品，用到的食材呢，就是它。对了，大蒜。具体这个饮品怎么做呢？下面我来演示给你看。这个饮品的名字呢，就叫大蒜水，特别健康。是的，就像你想象的那样，特别简单。我们取一头大蒜，去除蒜瓣，用刀切成片儿，然后煮水喝。大蒜水虽然做法简单，但是它的营养功效和健身功效相当不错。喝大蒜水有9大好处：一、能够强力杀菌。大蒜水中含硫化合物具有极强的抗菌消炎作用，对多种球菌、杆菌、真菌和病毒都均有抑制和杀灭作用，是目前发现的天然植物中抗菌作用最强的一种。二、抗癌防癌。大蒜水中的锗和硒等元素可以抑制肿瘤细胞和癌细胞的生长。癌症发生率最低的人群就是血液中含硒量最高的人群。全世界最具抗癌潜力的植物中，位居榜首的是大蒜。三、排毒清肠。大蒜水可以有效抑制和杀死引起肠胃疾病的幽门螺杆菌等细菌病毒，清除肠胃有害物质，刺激胃肠黏膜，促进食欲，加速消化。四、降低血糖。大蒜水可以促进胰岛素的分泌，增加组织细胞对葡萄糖的吸收，提高人体葡萄糖耐量，降低体内血糖水平，并可杀死因感染诱发糖尿病的各种病菌，从而有效预防和治疗糖尿病。煮15分钟以后，我们的大蒜水就煮好了，关火。五、大蒜治疗寒性咳嗽、肾虚咳嗽的效果非常好。大蒜中含有一种叫硫化丙烯的辣素，对病原菌和寄生虫都有良好的杀灭作用，可以预防感冒，减轻发烧、咳嗽、喉痛及闭塞等感冒症状。6、治疗阳痿作用。有研究显示，大蒜确实有治疗阳痿的作用。大蒜有利于血液循环，这对勃起功能很重要。此外，有科研人员通过兔子及小白鼠的实验发现，大蒜能够刺激雄性激素的分泌，并能增加精子数量。稍微放凉以后，我们舀一勺放杯子里，可以放一勺蜂蜜，这样味道会更好。一般的，我们会在早上起床的时候空腹喝一杯，这样有利于大肠的蠕动，有利于排便。
7. 抗衰老作用。大蒜里的某些成分有类似维生素 E 与维生素 C 的抗氧化、抗衰老特性。真好。8. 抗疲劳作用。有人研究发现，猪肉富含维生素 B1 的食物之一，而维生素 B1 与大蒜所含有的大蒜素结合在一起，能很好的发挥消除疲劳、恢复体力的作用。9. 保护心血管。流行病学研究结果显示，在每人平均每日吃生蒜20克的地区，人群因心脑血管疾病死亡的发生率明显低于不使用生蒜习惯的地区。抵抗血栓研究发现，大蒜中的精油具有抑制血小板凝聚的作用，达到预防血栓形成的效果。降低血脂临床研究结果显示，每日食用生蒜50克，连服6天后，血清总单醇、甘油三酯及低密度脂蛋白胆固醇的含量均明显低于实验前的含量。太好了。好，今天的分享就到这儿，谢谢你的收看，我们下个视频再见。再见。